不愧是很喘呢。慢慢来，慢是为了快。慢就是快。好哦，通过准备好。通过准备好，开。再上来一下，嘿。两个人的萨根鲁，我是狮子乡内市的，然后很喘。对啊。攀树这个活动真的是让我们亲近大自然。虽然我身为一个原住民，与大自然非常亲近。跟了攀树之后，我才知道我们要敬畏。敬畏这棵树。是。我们要爱护环境。谢谢。跳。放手跳。不要拉绳子。真的没有那个感觉呢。跳，他会。再抖了，放手一搏啊！不错，我等下会。真的没有那个感觉。好，请开始。我来拜见啊，第恩的古岭巴卡给警卫。那我跟他人呢，他是巴苏邦，喂。中文是什么？马勒瓦呀，那都做的也马的一万瓦的他刚学会。就是说我名字叫古岭，然后家名叫做巴卡给警这样子。那很高兴，就是说今天可以爬到这个树上，然后就是说拿到这个证书这样子。喂，阿万。马萨鲁那江一警卫，谢谢大家。马萨鲁。喂。大家都要去。大力一点的意思哦。好。啊。好。先讲主语的吗？等一下，一手抱着。好，一手给你。好，可以开始。先讲主语啊。第二个的古人，是乃是都根，阿古玛，的阿伯人，很高兴拿到那个执照。好，很好，谢谢。跳，放手，呜呼！帅呆了！可以讲久一点啊。阿爹喂，阿弟没讲喂，阿弟没讲喂，为什么一直喂？阿弟没讲少少喂，你没讲少少哦。可以一直这样喂。OK。好，抱着。用问错。不会，大家都来拿着。Nanti kuliah balik ya pasal sau ya kena beach。非常感谢这次参与的攀树计划的单位跟学员，真的玩得很高兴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翻越。比赛的时候不是很多音乐？对啊。还有无敌铁金刚。无敌铁金刚。那个。好。两的乐光啊，是八九，马萨鲁蒋留顺。好，今天参加这个活动结训了，很开心哦。原来树顶的生活是那么美妙。你也很喘。好，等一下。地上了，不掉下来了。蛮恐怖的呢。所以要放手啊。放了啦。不是。放手了啦。坐下。放下去啊，倒掉。好了。好，来了，放手一搏。对啊。翻起来，空翻会，空翻有伤了，有没有上去？脚要这样，脚要这样。你还有熬吗？你们在睡觉？他早就。
Yadam, papalisan. Masalo da Timon 变色龙ada 蛙去，还有高山基地。ada 高山森林基地。Masalo 虽然很累，但是好了，我爬上来了。好，来你的证书。好，请开始讲。谢谢这次的训练跟旅程，还有经历跟伙伴们，谢谢谢谢苏啊，谢谢潘少龙，谢谢林宝叔，我爱你们。好，OK 了。今主举保持奖哦，很开心，感谢狮子乡，感谢林务署，感谢蛙去，感谢变色龙，谢谢大家。好了，好，等一下，好来，请。我是朱古，谢谢蛙去，谢谢变色龙，我爱大家，谢谢我的伙伴。让我订了5个大订单，常年车只要走路。